这几天哦，天气是袂歹，有空气的摄影师就翕到台北101大楼第一片云海顶悬的画面哦，是非常的壮观。要翕到这款的画面，实在是无啥简单，咱做回来看卖。空翕机起飞了后，拄开始一片蒙雾，过无偌久，镜头直接探过云海。台北101大楼上悬的尖塔出现伫一片云海顶悬。 可通看到日头拄出来，真水真壮观。这是空翕摄影师沈中宏伫拜二早起6点外翕到的美丽画面。摄影师表示，伊提早1个月向民航局申请，也拄好伫这几日拄到有较低的分站，对基隆外海进入台北盆地，才通翕到这水的画面。看到突然间冒出那个美景，哇！然后就是心中那个雀跃啊，没有办法形容啊。 就觉得说这一切都值得了。这样，虽然云海每年都会有，但是一般来讲，它就在基隆这一段就结束了。哦，不会进入到台北盆地，就是它的量可能不够。 摄影师讲，因摄影团队对半暝开始等，一开始拢等无云海入来，也拄好迄当阵附近空袭无无人机经过要起落。气象署表示，因为春天天气变化大，较温暖潮湿的空气和冷空气交汇，就较常出现这款现象。是因为陆地上面会比较偏低温，就是辐射冷却的影响之下，地面如果说比较低温的话，再配合我们空气上面比较暖湿，可能就会出现这种成云或是成雾的现象。那一旦这种云发展起来，其实它的高度都会蛮接近地表的。另外，气象署也讲，拜三是这礼拜较烧热的一天，对拜四开始风面落南，全台天气拢会变较无稳定。到拜六进前要注意会有强阵风、强阵雨。礼拜过受强烈大陆冷气团影响，中部以北会出现10度、11度的低温，其他所在也干那剩13、14度。记者张家佳、谢桂玲台北报道。